虽然说 quiet quitting 是我们做过了好几次的一个题目，那他的意思也就是年轻人躺平不太想要努力工作了，做到可以就好了，不会 go above and beyond。 那但是这个题目呢，现在我看到一个新报道，而这个报道里面有一些很有趣的跟钱有关的词，所以我就觉得一定要介绍给大家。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七度。所以这个片语就叫做 run for somebody's money， 所以先读一下标题给你听，标题里就有 quiet quitting is getting a run for its money and millennials are really struggling to get what they want。 好，所以这里的 run for its money 就是我们马上就来讲吧。所以什么叫做它的动词，原则上会是 give， 可是也不是一定是，刚标题里就不是。So you give somebody a run for his or her or their money， 他的意思并不是说什么拿了钱就老跑或之类的意思。好，那他的中文翻译起来叫做，我不会让你轻易获胜，你得要竭尽全力你才能够赢这样子。所以我会呢给你 a run for your money， 意思是我不会让你轻易的赢我。好奇怪哈，我们套一个比较能够代入感的一个 scenario， 代入感很高吗？我觉得也没有，因为我不会灌篮。好，我要说的是，以前有一个篮球球员叫 Vince Carter， 应该已经退休了，是不是去年还是前年？好，他很厉害，他是灌篮的非常漂亮，我们称他为叫做人类高光机，高光就是 highlight， 然后那大陆用词就是，所以他很会制造出这个精彩画面。那他有一年参加灌篮大赛。那果不其然是赢得了这个一致的好评，然后就得胜了。可是跟他一起参加有他表弟，他表弟叫 Tracy McGrady， 也是非常了不起的篮球球员，那应该也是有进入名人堂这样子。好 ，Anyway， 提着干嘛？因为那个时候 Tracy McGrady 的灌篮就是没有 Vince Carter 的来的好看，但他也参加了。那大家就访问他说：“哎，这个怎么样？你参加，可是你的表哥这么强，你怎么办？”那 Tracy McGrady 就说了，哈，他不会得到的，我才会得得到。那我就可以想象可以套得进去，他大可以跟这个采访的记者说 ，I'm gonna give him a run for his money，OK，、okay? 就我不会让他轻易得胜的 ，I'm gonna give him a run for his money， 这样大家懂意思哈，这样套得进去吧，套不进去也算了啦，因为我们又不会灌篮 again， 但总是不会让你轻易取胜。那特别注意的就是，我们的中文翻译是否定的，我不会让你轻易赢的，好，否定句在里面，不会让你。可是，在英文的这个句子里，这个动词片语里面却是没有否定的概念。So give somebody a run for his or her or their money。好，好 ，Anyway， 所以这里的 quiet quitting 这个概念。用了这个片语到底在说些什么呢？总之就是 quiet quitting， 他已经打倒年轻人了，我们说的直白一点好了，所以我们开始往下读一下下这边他说了些什么东西。他说的就是 millennial 他们活在一个很高度竞争的社会，然后又有开始有 inflation 就是通货膨胀这样子，所以他们就越来越难呢干嘛，越来越难用实际的行动来支持他们自己的一些信念或自己的话。也就是说，他们本来想好好的躺平 quiet quitting 嘛，对不对？可是偏偏做不太到，因为他要是真的 quiet quitting 的话，他日子会过不下去啊。所以我们就读一下这边这一段， OK， 好，大概从哪边看比较好？ So they're operating in a high inflation world， 所以年轻人他们在一个很高度通膨的一个世界上运作着 ，where money is tight and stable finances are tough to find。好，这刚第一句，再来 ，they might not dream of labor, but many must labor even harder than their parents did to afford the same lifestyle。所以他们可能是并没有梦想着好好的努力工作 ，they might not dream of labor， 可是很多呢，却偏偏必须要Labor 的更努力 ，so many must labor harder, even harder, harder than what than their parents did。所以比起父母，他们还更努力，为了要干嘛？为了能够负担得起同样的生活模式 ，in order to afford the same lifestyle。So making it difficult for them to actually put their money where their mouth is. Okay, when it comes to achieving that coveted balance。
查，所以就使得这变得很困难。什么东西很困难？用实际行动支持他们的信念变得很困难。他们的信念是躺平，他们没有办法用实际行动来支持他，因为他们反而得做躺平相反的事情，就是努力工作。好，这个解释大概够了。我再读一下刚刚这一段好了。 So they might not dream of labor, but many must labor even harder than their parents did to afford the same lifestyle, making it difficult for them to actually put their money where their mouth is. 我们刚刚没有解释这一段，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片语，叫做 put somebody's money where their mouth is。 好，所以这个 put your money where your mouth is， 我这里如果打出来的改成是你的，这也就是说，用像刚刚讲的，你用实际的行为行动来支持你说的话，把你的钱放在你的嘴巴的地方，就用你的钱去读你嘴巴讲出来的话之类的吧。哦，这个翻译或许怪怪的。So put your money where your mouth is. OK， 所以说到做到，大概这样翻也可以。哦，你就要说到说到做到这样。好，可以。那他们想要很想得到的就是一个平衡，什么平衡？工作跟生活的平衡，所以这个词在这里面也很常看得到，叫做 work-life balance。好，所以这里看到 okay, ，Gen Z 呢，他们就很注重 work-life balance。那这 work-life 中间加一个 hyphen， 这样子 ，OK， 好 ，work-life balance。那以至于他们就必须干嘛呢？他们就可能得接很多其他的工作，所以我们称那个叫做，例如说 side hustle， 或者叫做 slash， 是一个很常看到的斜杠，对不对？这个字哈，常看到这个名词。可是你也可以把它叫做 gig。那这个 gig 呢，我对它最原始的理解是在跟音乐比较有关系。就你在这个你礼拜四固定在这个酒吧有一个表演，那就是一个 gig 这样子。OK， 你的一个 gig， 你的一个 performance 这样。OK， 好，那。但它这个字的延伸已经可以泛指到任何的你的那个打工的概念这样子，所以我们有时候把现在活在的这个经济体呢，我们称它为 gig economy， 大家都只是在打个那个工，打个这个工，正职啊，包括有健保什么劳保的这些的这样子的工作，可能就已经不见得是最夯的选项了。很多人可能就想要宁愿把它转成一个兼职的东西，那他可以去兼职很多个不同的，而不是 devote 他所有的时间在单一的一个公司里面。So gig economy is the economic environment that we live in。那然后呢，他们就必须找很多 gig 来干嘛？来就是能够度日，好，能够过得去。所以这个过得去的片语叫做 get by， 应该也不是第一次看到，但无所谓，我们读一下这一段好了。So as recession fears loomed。And inflation outpaced wages. Many have added second or third gigs to get by. 啊，就这一句。所以随着这个 recession 的恐惧开始笼罩在我们的这个头顶上，所以 loom 这个字我们前几个礼拜讲过，哦，就是如一个像个乌云一般飘到我们的头上来了， loom 过来了。那什么东西 loom 过来呢？就是对于经济衰退的恐惧。So as recession fears loomed.以及呢 ，and 另外一个主词动词，另外一个主词动词就是通货膨胀比我们的这个薪资增长的速度还要快。那个速度比起来速度还要快，他用了一个非常精准的动词直接处理掉。pace 这个字就是步调 ，outpace 就是比你的步调还要快，所以 x outpaces y 就是 x 呢比 y 的步调还要快，所以就是速度比较快。So 这里说的就是 inflation。Outpaced wages 啊，所以你看这个讲的非常的很精炼的文字，所以再读一下他这边开头 ，As recession fears loomed and inflation outpaced wages， 所以随着 A 跟 B 这样子，很多人就必须去增加第二个到第三个工作，以便能够过得去就过得去。So many have added second or third gigs to get by. In order to get by， 所以 get by 就是能够过这样子。好好，所以这就是现在 millennial 所面临的处境。虽然说他们都很希望能够 quietly quit， 好 quiet quitting， 可是似乎是做不太到的。好好，这一篇大概讲到这也差不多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